提前庆封关，涨停板派对来喽！财经即时通，我是 Andy， 我是李欧。台股今天庆封关呢，总共有54档涨停板哦。我跟你说，今天台北股市再创历史高，而且是非常非常的强势，突破最近两个礼拜的区间上缘，喷出了，很强很强。对啊，12月31号封关，今天12月28号。真的是提早庆封关啊，这个好嗨耶，很丰收，很丰收，很嗨的感觉。好，你看今天台北股市哦，大涨151点，成交量多少？2503亿，哇，量价齐扬，价涨量增，配合的很好。但是特别的地方是，今天竟然有54档涨停，这样算真的是非常的嗨，算很多，算很多，而且没有半只股票是跌停板，而且你看台北股市这个金金涨，你看这个角度就是45度角缓步的垫高，没错，就是一个非常强势的一个走势。那你仔细看一下哦，过去的两个礼拜台北股市是在一个小区间来来回回很挣扎，对，对不对？大家要上不上，要下不下，对，很多人认为说盘要崩了，可是它也没崩。那很多人认为说它突破了，可是又怕怕的，对，又担心说外资放圣诞节，又担心说会不会人家结账，又担心说这个新冠肺炎的变种病毒很害怕。但是今天它的突破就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，既然它突破了，未来它就是要直接的往上继续的去往这个万五迈进，它不能够再回头了，这样的走法才是对的，才是对的，涨到封关，对，非常有机会。好，那上礼拜五呢，其实我们已经有预告嘛，我们要送给大家好的礼物嘛，很多礼物哎，真的。没错，在上礼拜礼拜五的这个财经即时通的节目，我们跟大家预告，好，那又送什么礼物呢？上礼拜我们跟大家报告，哇，这个电动车，明年主流，明年主流，鸿海集团它组成这个电动车的大平台，哎，到目前为止有200多家的厂商开始大量的加入，所以我们上礼拜五跟大家分享的裕隆，当然它是一个。就是鸿海跟裕隆结盟嘛，合作。好，那裕隆一定是优先受惠。裕隆这么大只股票，竟然对，竟然在礼拜五会涨停呢，很夸张。好，你看哦，今天又大涨5.9%，哇，有没有？两天啊，15%，两天15%，不得了。好，那礼拜五我们送给大家的礼物是什么？普天同庆。普天同庆，我们希望跟大家一起很嗨，恭贺大家。礼拜五其实我们有带领交易人员进场布局嘛，买在平盘附近。当天就攻上涨停板哦，就攻上涨停板哦。今天开盘锁涨停，直接锁涨停，直接锁涨停，还锁了大概10000张左右。为什么我们会分享普成这家公司呢？它是做什么的？它是泛鸿海集团旗下媒体影音 IC， 那电动车里面当然也会需要使用到它啦，所以它今天的涨停板一点也不奇怪，一点也不奇怪。而且我认为这个股票是具有一个大转机题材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它的周线，看一下它月线，哇，位阶很低哦，位阶很低。好，所以你看普成，你没有上礼拜五它拉低一根涨停，然后今天又涨停，又涨停。好，那除此之外啊，这个地保6605，你不要看它地保就以为它是房子的地保、哦，豪宅，豪宅不是。他是做车灯的，他今天也攻上涨停板哦。他上礼拜五好像也涨停。对啊，所以你看这样，你看这样子的股票，他是不是跟整个电动车的风潮？所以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，投资朋友最近要找股票，就可以往这个方向去做一个前进。你会发现很多意想不到的飙涨股，比如像这个 TVC， 他也是做车灯的，这么巧，奇怪了，车灯都涨停。对，只要做车灯的就涨停了，亮灯啊，对，就亮灯了。那让整个电动车的这个发光发热，所以我想你看到、哦、这个也都是整理很长一段时间，但是我们这个纯粹是举例啦，跟大家分享说你可以往这个方向去做一个寻找。那更多详细相关的资讯啊，我们也会放在股民当家的这个 LINE 的群组或是我们 Telegram 里面提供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感谢六的分享，想要收到最及时的财经消息，别忘了加入六的 LINE 和 Telegram 财经即时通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